大家好，我是山东二姐。然后这2天儿子咳嗽的厉害，我今天带他到医院里来看一下。走吧。挂上号了，然后我是3号，前面还有6个人。然后你看，挂了一个专家号，我们这边专家号是18块钱，那个挂号费。你小子顶了！终于到我们了。然后看完了，医生说有可能是百日咳啥的，然后但是疫苗百日咳已经打过了，然后让我们先去采个指尖血，现在给他采个血去。你正常。手指上，看完了，然后那个医生说是支气管炎儿，然后建议我们吃药，然后现在再去拿药。这是拿了药，然后这些药，你看这个药是将近300块钱的，其中有一个治支气管的，然后就50，就是这个50块钱一盒。小孩生病真的生不起。走吧，现在回家了。